会有一层楼。2015年的10月八号，我们现在到这个地方，这条线有没有？会挡到这个地方了，会有一层楼高。哦，每天都这样，每天都如此。每天都有两次，涨两次，退两次。哦，每天涨两次。慢慢已经分好了。现在是几点？那因为你现在你因为涨两次的原因，是因为11点涨嘛？那下一次涨就是晚上11点，因为12个小时会涨，同时会涨一次。哦，晚上11点。6个小时涨，6个小时退。哦。那你现在是退了，对不对？嗯，现在涨起来，对不对？那6个小时又会再退，6个小时。6个小时退了以后，现在是5点嘛？那6个小时多少？11点会再退。啊、哦，11点，晚上11点会再退。对啊，11点开始退。对，开始退。退到早上5点多。又涨。又开始又涨。对，会都会涨。哎呀，没有了，路没有了。哎，路不见了。每天都是这样修。没有没有，不一定，就是每天往后退50分钟。退50分钟。对。像昨天的话，就3点多。那人3点多，今天5点多。4点多5点这样。每天时间都不一样。哎呦呦，这一铺来了。啊？这一铺来了，汹涌的很快哈。嗯。哎，它现在你看。越大越来越大。哎，这个浪来了以后打上来的水呀、啊，它再往下退不下去。哎、没有了。都不见了哈。5:25。对。然后你看到、啊、这边浪开始漫越过漫过这边一边的时候、哦、就开始转成交叉浪，浪就开始交叉。交叉了哦。对。交叉了更大。因为浪打过来打过去嘛，两边都会打浪。对对对。洪湖水浪打浪。好厉害！哈哈哈哈哈。1S型的啦，1S型的。他心想的就是你，要不要主角？他那个小陈，你拍的照片能不能传给杜鹃？我每一张都传了。都传。对对对。那他拍的呢？他拍的。会给。我再给你们，专门再给你们。他说怎么这么漂亮，他想来了怎么办、啊、他想来怎么办，他怎么想来，他想来啊，他想来啊、嗯、他想来怎么来吧，下次你们来吧，你说好吧，但是我就不保证有这样的天气了、嗯、他想来他没事，要现在放假了是吧，明天放，明天放假，明天礼拜六，他们有机会，他跟明天礼拜五吧，对，明天礼拜五。哎呀，路没有了，路没有了。你看，剩一点点了。啊，没有了，基本上没有了。就还有这一点的。会，会长到边边的。你们看那边是有条线，你们看那个海岸线，那会长到最高都是条线。哦。因为浪打上来，就是浪打上来就是一条线嘛。嗯。那有大潮小潮之分。长那么快，所以你想睡那就现在去，对啊，不然来不及了。那边一定找不到啊！哎呦，这上面那个岛吗？哦，两头碰上了。你现在过去啊，两边碰上了，它就。嗯。因为这边大，碰上人家前面那边老早就碰上了。哎，前面碰，这边刚好碰上了。哎，你看，碰上了。我们以前啊，那只是说，因为有管理在这里管理，不然他会赶。哦。不然早期的时候，你都喜欢是到他这时候才从这边走过来。走在后面。然后顺走到这边涉水而过。好看哈，你看，你觉得很特别哈。那中间那一条黄沙路，可以吧？就我们走的、啊哦。我们走的那条黄沙路。嗯。是他们碰头的地方。然后你看到、啊、两边的浪开始交叉了，开始交叉了，交叉的地方是黄沙路。两边浪开始碰头交叉了。现在的时间是2015年的10月8号的下午5:27。碰上了，合拢了。东海跟西海碰在一起了，发生是火花。嗯，海枯石烂正式要开始了。它越来越亮了，对吧？越来越好。对啊。那个水上来也不它不往下退。后面有个大姐姐跟小姐姐。它不退了，它上来不前进，上来不前进。对。这么宽一条路没有了，你不要收摊了，还留一点黄沙路啊，黄沙看见了，嗯，就一点点的沙子，你看，
很难想象刚刚潮差潮落哈。是的。你看我们走那边，现在那个颜色变那个金黄色的，火烧岛了，有没有？哎，就是啊，那个岛怎么就变成那个样子？你看，因为还有阳光的关系，就这样子。原来是绿绿的，很漂亮。光线又变少了，又不一样了。哎，你没有看镜头。嗯，你好漂亮啊！张张都很漂亮啊。这不两头碰上了，两个水看见吧？很透彻。两边的浪碰上了，碰上了，碰上了。这个放好空格。好，再五分钟我们就去丰贵斗，然后四位的可以骑摩托车跟追在我们后面，我们带你去更特别的地方。我们要去烤肉，我妈是烤肉。哎呀，烤肉不会跑掉吧？哎，可是不是太晚吃就没了。